全新的不锈钢锅表面难免会有一些金属加工的残留物，建议大家最好做一次弱酸开锅。全新的不锈钢锅我们放到瓦斯炉台上，如果有买一些煎铲、炒瓷的话，也可以一起放进去，加水加到8分满，然后加入水的分量1/10的醋，开火把醋水煮滚，维持沸腾状态10分钟。10分钟以后关火，你会看到醋水表面会有一些可疑的泡沫。如果有锅盖的话，就盖上锅盖，然后把这锅醋水放到自然冷却。醋水放凉之后，我们把醋水倒掉，然后用洗洁精跟海绵把锅子的内外都洗一遍，再用清水冲干净。其他不锈钢的煎子炒烧也是一样的处理方式，这样就完成了新不锈钢锅的弱酸开锅。详细的原理我写在贴文里面，有兴趣的话再过来看吧。